既定版的 Detail 超好听，理想混蛋奇异点巡回演唱会在高雄已连举办两场，团员们不止各自带来 solo 演出，还献上令人惊喜的 K-pop 舞台。K-pop， 你以为 K 是 Korean， 但是你错了，我们的 K 是高雄。会刷下 A 文章来表达外意。突如其来的 K-pop 闹场让台下歌迷嗨到不行，而理想混蛋也接连演唱多首招牌歌曲，让粉丝沉醉不已。在地球爆炸之前，我们还有多少时间？口袋里我没时间，现在就是最高机会。不准你犹豫不决，有翅膀就要飞，有翅膀就飞。中那种浪漫，爱是那说不出，我真的真的好喜欢你，好喜欢你啊。哦，就算是过了很久，回到那依旧，情不自禁地想着你的笑容。想起爱过你的理由，听歌花园零散成记忆烟火，盛放的夏夜空，想让你摘落，日记再没有你一丝挽留。演唱多首夯歌后，当唱起《别走太远》时，基丁也突然有感而发，忍不住落泪。一路走到这里来，然后，应该说就是想到，真的有很多在背后支持我们的人，除了粉丝之外，其实我们的家人朋友，在面对我们可能离开原本的工作这个决定的时候，他们都是他们花的勇气可能比我们花的勇气更大。去接受我们去追求梦想的这个决定，所以真的很想要感谢他们。你也要离开的一路上反复想起灿烂的星空下的彼此寻找什么